今天聊聊这个事儿。前面一个卖雪糕车的那边，哎，我长大了根本吃不到了，遗憾。我呢，因为经常跑来跑去的嘛，你看这件衣服还是当时在那儿买的，就有的时候编辑视频比较慢。我想大家看到今天的视频的时候，可能是很久之后了，但其实呢，我是最近这几天才开始编辑我去年就十二月份的时候去台湾旅行的那些，所以最近这几天经常会看到台湾片的底下有很多人留言，然后我的视频之前也不知道为什么有很多人就是不停的点踩啊，但是到了台湾片的时候那个点赞数量就很多很多，然后我这个时候呢我会很认真的去看一下下面的评论，那里边有很多热情洋溢的，很多人感谢我说非常欢迎我去台湾去玩，然后也非常感谢我在台湾拍摄了很不错的影片。那现在在美国这边住了很多那边的人，然后他们看到说非常感谢我说给他们在视频里再次看到家乡的机会这个样子等等，就是留言留了很多，然后里边说的内容呢也是非常非常多的。那我今天想跟大家聊聊，就是在台北跟花莲呢生活了一些天，然后又回到洛杉矶这边生活了一些天。那今天我们就想想这个台北跟洛杉矶的生活的差异，这个是真实的。说实话，我现在还特别想再去一趟台北，因为觉得有太多东西没有来得及去感受，然后就结束了。哎呦，真的是在看了。就我现在在编辑那天视频的时候，心里面想了很多很多，真的挺有意思的。真的这次就有点离去之后才知道想念。因为我不居住在洛杉矶的 downtown， 在洛杉矶周边的这个城市，那整个属于洛杉矶地区。然后大家可以看到今天呢整个公园里这个过来玩的人很少，大家看到天气也不错，人就很少。我们先说一下这个城市结构吧。那我在大陆生活这么多年，那去台北也是没什么不同，那属于一个都市生活的一个节奏。那洛杉矶呢其实也是一个都市，如果你去downtown的话，但多数情况下呢洛杉矶就那一个downtown，其他周边地区的城市呢就都像我现在所处这个位置一样。你看公园里都没有多少人，想找个人玩你还得喊他，哎，过来踢脚球什么的。不能说好山好水吧，因为这边也没水，就好山好景还真无聊。洛杉矶这边呢其实就算它再怎么发达，就集中在那一个区，那其他地方呢都属于这种农村的生活，很安静很悠闲。那在洛杉矶呢你可以选择这个生活方式还蛮多的，你可以选择这个去都市里闯一闯都市啊，然后或者说去这个平时的这个地方农村里放放牧骑骑牛骑骑马等。这边人口密集度还是蛮低的，那相对于加拿大当然好很多啊，但相对于温哥华来说呢可能就是人口密度更高一些，但感觉是差不多的。那回到台北，台北呢就像一个非常熟悉的地方，我之前在那边我说每天到了晚上就有点像去了成都一样，是非常的热闹，真正意义上的都市生活。那每天晚上就像我那几天每天晚上饿的时候，哎呦我一下楼你甚至可以在半夜看电影，半夜去打篮球，然后我可以做的事情很多，那真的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地方。那我现在在洛杉矶的这边待这么久吧，一到晚上想吃什么都吃不了。每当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我特别怀念之前的生活，一个都市一个城乡结合部，生活节奏呢完全不一样。那台北这个节奏呢又不像成都那样子就是节奏那么快，那稍微来说还是快中有慢，整体来说呢我觉得更适合更多人去生活，这是台北给我带来的感觉。那我之前去台北101的时候看到那个现代化建筑，从那个楼上往下俯视的时候看到远处那个山里的一些建筑，我会觉得挺梦幻的一个地方，特别有意思。因为在台北生活的你如果不厌其烦你开车去周边走走，也是能相对来说感受到我现在这种感觉的，闹中有静，但它整体的都市呢比较集中。说到消费我还真想说一下，台北消费其实并不高，
那洛杉矶的消费相对来说挺高的，毕竟一个地方你要按照汇率来说的话还挺麻烦的。但是在洛杉矶这边呢，相对来说更容易生存，因为它的整体工资水平比较高。那我看我这件衣服之前在买的时候我觉得还 OK， 我跟洛杉矶的价格对比了一下，那觉得还可以哈，还可以。虽然说两个城市规模呀这个文化完全不一样，那感觉就是如果让我选，我真的愿意花一半时间在台北，一半时间在洛杉矶，就这种选择。因为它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优点。在洛杉矶这边想吃东西的时候呢，多数时间因为你要付美金，没有说特别便宜的地方，它有便宜的，比如说吃个8.99的，税后加个小费11块，就吃管道饱，但这已经算是很便宜了，除非你捡特别特别便宜的吃。那台北的话大家也非常熟悉，你去吃个街边小吃啊，很便宜下来就 有可能就是甚至在100台币之内都可以吃下来，很便宜，便宜的时候甚至是这边消费的四分之一在食物上。但是在其他的像什么电子产品啊、数码方面的衣服什么的，我觉得跟洛杉矶这边没有太大的差别，相反呢，洛杉矶这边可能会捡到更便宜的，因为这边有 dollar 店，有那种非常非常便宜的店。在台北呢有很多夜市嘛，夜市里面也有卖很多便宜的衣服，然后之前我在某个夜市也买过衣服，那个衣服呢放在我临汾老家了，没拿过来。说到消费呢，我更愿意去把钱花在台北那个地方，因为可能花出的钱换回来东西更多。你说到消费其实可以扯到很多，比如说那个住宿啊、交通啊等等，但其实综合下来还是台北更便宜一些。我本来想讲讲住宿方面的，但后来我觉得没有什么经验，因为在那边一直住的宾馆，在洛杉矶呢我这边租了房子，因为如果是长租的话价格会很便宜很多。但是还有一个点要说的是，其实我后来不是去了另外一个城市花莲嘛，然后还有包括台北我在很多大街小巷都转过。居住环境来说呢，毋庸置疑，洛杉矶这边非常优越，非常的好，我说是普通人的住宅都差不多挺好的。在台北那边很多建筑和住宅呢，比如说那个面积啊，那个让我想到日本东京这个城市，就是整体来说比较挤，但人口密度这么多，这没有办法解决的事情。那如果说让我选择一下，我觉得没得选，就是很多人公认的事情，在洛杉矶这边居住的话，在居住的环境上来说呢，加州这边啊挺强大的。其实这一次我还是想说的是，在有些留言评论当中呢，他提到了我去到台北、花莲等城市的时候，他说我去的地方不是真正的地方，很多可能说去之前没有说参考过太多资料。而我这次去呢，其实也是主要想真实的体验一下当地的生活，而并没有说想去当旅游去找景点去玩，当然也走了几个景点。就像我来到洛杉矶之后也是，我没有说具体调查过什么地方更有意思，我只不过就能去哪儿就去哪儿。所以我住的这个地方也不是市中心，住在一个比较郊外的地方。一个是我个人的性格所致，第二个是房租的原因，房租便宜一点，然后住在这边也当然我没想到这个街道那么吵啊，本来想寻找点清静，然后可以安静做自己的事情。我觉得真正公平的想去体验一个地方的生活，你需要接触人们口中那些特别美好的，同时你也要去接触一些很多人不去提及的。那我的 vlog 其实就是所见所闻，然后心中所想，有的时候不是说可以去怎样去生活，但我这边还是要客观地说一下，我觉得在每一个地方生活都有它的意义，你可以感受到那个地方吸引你的点，同时可以感受到你不喜欢那里的一些方方面面。那生活中呢真的是很难讲究一个十全十美，就包括在洛杉矶这边。那我们说几个缺点，那在台北那边拥挤我觉得是一种热闹，这个我觉得并不是一个不好的事情。那对于城市建设来说，确实有的时候我也是
看到什么说什么。我觉得那个地方发展呢，速度快并不是一定是好事情。你看洛杉矶这边发展也没有很快，但它一直保持了一个非常整体的一个发展。你不会发现一个地方破旧不堪，另外一个地方哇旁边就是新楼，但是在台北这边可以经常看到这些。但我觉得我特别理解，因为那每个地方都有它的发展规划的，这一点非常理解。我在一个地方生活，我最注重的其实并不是说这个城市有多好，交通有多发达。如果说交通的话，洛杉矶这边堵车堵到爆，这全几乎是全世界较堵的前三名吧，就这种。所以你看，我如果说到交通，我真的很烦洛杉矶这个地方。我最注重的其实就是人文环境还有生活的环境。很多人喜欢热闹，很多人他不喜欢，那我的适合一个中间点。有的时候我太冷清的时候，我觉得太静的时候，我就想找点热闹的地方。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经常去不同的地方。台北呢，实话说适合绝大多数人生活，就包括你说你养老等等都可以在里面，因为台北提供了非常便利的生活保障，人文环境也非常棒，人与人之间都特别客气，都特别爱乐于助人。这个是我当时去的时候最大的一个感触，我会觉得很温暖。在洛杉矶这边呢，你相对来说人呢就更独立一些，因为跟邻居住的都很远，你不可能说认识太多的朋友，毕竟这个人口密度在这儿摆着。洛杉矶这边有很多其他国家的人一起生活嘛，但不同的族裔之间他毕竟有一个圈子在那边，但台北就不存在这个。但如果有人问我你到底觉得哪个地方生活更好，我真是很难以回答这个问题。因为我去的那些天，除了最后两天因为这个机票的问题弄得我非常郁闷以外，其余的每一天我都非常的开心。生活在那里人很幸福，就这种感觉。在美国这边呢，有时候啊太孤单了。